没错，就是他啊！香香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好你个老太婆啊！一到晚上就打呼，打那个呼噜震天响，吵得人睡不着觉啊你！这那我有什么办法呀？这年纪大了不都是这样吗？有几个不打呼噜的呀？你年纪大了怪我吗？你一大把年纪了就应该去那乡下好好待着，出来打什么工啊？我告诉你啊，这个工厂里的活是我们这种年轻人干的。你呀，回乡下去吧你！这不是家里不容易吗？我的孙女刚考上大学，我想着给她攒攒学费。但凡有一点办法，我也不出来。你不容易，我还不容易呢。你要想在这个工厂好好待呀，你就自己去找主管，让他换个宿舍，我跟你睡不到一起去。去不去？你不去我推着你啊！干什么？